各位前贤，大家晚上好。现在又到了我们一起共修诵经的时间了。那今天由后学来学习导读。那请各位前贤先检查一下自己的麦克风是否关掉了，记得先关静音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来开始来恭送《论语学而篇》第一。子曰：“学而时习之，不亦说乎？有朋自远方来，不亦乐乎？人不知而不愠，不亦君子乎？”有子曰：“其为人也孝悌而好犯上者鲜矣，不好犯上而好作乱者，谓之有也。君子务本，本立而道生，孝悌也者，其为人之本与？”子曰：“巧言令色，鲜矣仁。”曾子曰：“吾日三省吾身，诲人谋而不忠乎？与朋友交而不信乎？传不习乎？”子曰：“道千乘之国，近士而信，节用而爱人，使民以时。”子曰：“弟子入则孝，出则悌，谨而信，泛爱众而亲仁，行有余力，则以学文。”子夏曰：“贤贤易色，事父母能竭其力，事君能治其身，与朋友交，言而有信，虽曰未学，吾必谓之学矣。”子曰：“君子不重则不威，学则不固，主忠信，吾有不如己者，过勿惮改。”曾子曰：“慎终追远，明德归厚矣。”子禽问于子贡曰：“夫子至于是邦也，必闻其政，求之与？”亦与之与。子贡曰：“夫子温良恭俭，让以得之，夫子之求之也，其诸亦乎人之求之与？”子曰：“父在，观其志；父莫，观其行。三年无耕于父之道，可谓孝矣。”有子曰：“礼之用，何为贵？先王之道，斯为美。小大由之，有所不行。知和而和，不以礼节之，亦不可行也。”有子曰：“信尽于义，言可复也；恭敬于礼，远耻辱也。因不失其亲，亦可忠也。”子曰：“君子食无求饱，居无求安，敏于事而慎于言，就有道而正焉，可谓好学也矣。”子贡曰：“贫而无谄，富而无骄，何如？”子曰：“可也。未若贫而乐，富而好礼者也。”子贡曰：“诗云：‘如切如磋，如琢如磨，其师之谓与？’”子曰：“是也。始可与言师已矣。告诸往而知来者。”子曰：“不患人之不及之，患不知人也。”论语学而篇第一第二遍。子曰：“学而时习之，不亦说乎？有朋自远方来，不亦乐乎？人不知而不愠，不亦君子乎？”有子曰：“其为人也孝悌而好犯上者鲜矣，不好犯上而好作乱者，谓之有也。君子务本，本立而道生，孝悌也者，其为人之本与？”子曰：“巧言令色，鲜矣仁。”曾子曰：“吾日三省吾身，诲人谋而不忠乎？”
与朋友交而不信乎？学不习乎？子曰：道千乘之果，近事而信，节用而爱人，使民以时。子曰：弟子，入则孝，出则悌，谨而信，泛爱众而亲仁，行有余力，则以学文。子夏曰：贤贤易舍，事父母，能竭其力，事君，能治其身，与朋友交，言而有信，虽曰未学，吾必谓之学矣。子曰：君子不重则不威，学则不固，主忠信，吾有不如己者，过则勿惮改。曾子曰：慎终追远，明德归厚矣。子禽问于子贡曰：夫子至于是邦也，必闻其政，求之与，亦与之与。子贡曰：夫子温良恭俭让以得之，夫子之求之也，其诸亦乎人之求之与。子曰：父在，观其志；父莫，观其行。三年无改于父之道，可谓孝矣。有子曰：礼之用，和为贵；先王之道，斯为美。小大由之，有所不行，知和而和，不以礼节之，亦不可行也。有子曰：信近于义，言可复也；恭敬于礼，远耻辱也。因不失其亲，亦可忠也。子曰：君子食无求饱，居无求安，敏于事而慎于言，而有道而正焉，可谓好学也矣。子贡曰：贫而无谄，富而无骄，何如？子曰：可也。未若贫而乐，富而好礼者也。子贡曰：诗云：如切如磋，如琢如磨，其斯之谓与？子曰：是也。此可与言师已矣。告诸往而知来者。子曰：不患人之不己知，患不知人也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第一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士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浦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识聪明智慧心，修听邪人胡说话，劳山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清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锦鲤三十六元将，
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娥得安宁。北方征武为将帅，金脸红拔显神通。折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助青珠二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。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十叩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只要念一次就好吗？是。好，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陈继贤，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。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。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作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至道。圣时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谢诗婷，谢谢各位点传师，各位灵恩，各位贤贤，好，大家晚安。好，读的非常好，恭喜。大家晚安。晚安哦。谢谢点传师，晚安。点传师晚安，点传师。很优秀的贤贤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谢谢各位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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